各位朋友，現在你們又有聽好歌和好唱的指喉，好靚的指喉的機會。這曲呢，現在由潘少麟使者和我們唱《冷落銀瓶月滿樓》這支歌，麻煩給點掌聲來歡迎他。他們開羅冠伯我第三鋪嘛，我即刻裝修，他們裝好就得了，我唱完都知道我裝身，我一個音容，我都十零分鐘就搞定，唱完這支就同我裝身了。